10年前的苹果手机还能继续使用吗？2014年发布的苹果 6s， 现在是否还有人在使用呢？这是一位粉丝大哥遗留下的苹果 6s， 想着拿过来整备一下给家里的老人使用。当初与苹果 6s 同期发布的华为 Mate 7早就不能使用了，但是苹果 6s 换个电池还能再战2年，可想而知，苹果手机使用起来还是非常耐用的。大哥也是通过抖音上联系我们的，让我们一定要给他的老伙计安排好。如果你的手机电池效率低于80%以下，使用起来卡顿降频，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链接，下单后可以选择离您最近的门店更换。接下来就是整个移植电芯的过程，请您慢慢欣赏。记得点赞关注哦！